是我的月亮，升上了天空哟。哎呀，为什么旁边没有云彩？只要哥哥你耐心地等待。的人儿就会跑过来哟。哇，太和谐了，我都起鸡皮疙瘩了，唱太好了。我感觉男子汉的形象可以不错，把我们男生卷成小演员了。俩人的印象啊，确实都不错，可徐女士这心里面呢，始终有个小疙瘩，说啥就解不开了。张大姐，刚才在那个嘉宾室，我在等待的时候，第一印象也很阳光，也很帅气，认识你也是缘分。不过呢，我这里很没有自信，说实在的话，如果哪位女嘉宾能选择到你，那是她的福气。